大家好，我是小刘。最近有非常多的粉丝给我发私信说，为什么到你这里学习1个月就能达到开店的水平？那么就这个话题今天跟大家聊一聊。那么所有到我这里学习的学员我都会从4个方面保证大家能够快速的学会。那么第一个就是咱们这里采用的是小班教学，也就是说我们每期学员不超过10个人，并且我们有2位师傅。现在我们采用的是对照实物讲解理论，也就是说讲理论的时候我们就直接进行实操，那么遇到任何的故障，遇到任何的问题，我们现场给大家进行解决。通过这种方式之后，我们发现比咱们单纯的先讲解理论再进行实操，它的效率是明显提升了。那么第二个就是我们给大家录制了110多节的视频课程，包括了我们10几吨家用电器这些课程都是发放给咱们学员手里边的。那么我们学员可以做到，就是说今天要学习什么课程，我们提前进行预习，那么白天学习之后，晚上回去没有记牢的，咱们再进行看课程进行一个巩固。那么第3点是给大家做了6本的这个学习资料，非常的详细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一本是液晶电视机的，那么这个是小家电的，包括我们各种小家电厨房电器都在这个里边，油烟机燃气灶都是有的。那么这一本是咱们的冰箱，这个是基础知识就是说基础比较薄弱的，电子元件都不认识的，外面表不会使用的，我们重点先学这一本然后咱们这本是空调的，另外还有一本是洗衣机的。这个里边详细的记载了咱们每一种电器它的工作原理，以及它里边每一个元器件它的测量方法，还有个就是各种故障我们的检修思路。比如说咱们的空调，我们可以看一下里边详细的记载了空调系统这些等等制冷制热里边的结构，以及通过加氟这些，包括每一个元器件我们的都详细的给大家进行记载，并且在后边还有咱们的思维导图，也就是说我们在后期回去之后遇到一些不会修的，那这个时候我们也可以参照咱们的思维导图，然后进行一个复习，并且有了这个资料之后，我们在平时学习的时候还可以把笔记直接记在这个上面这个是非常方便的。第4方面，那就是我们为了让学员们后期回去之后能够自己独立完成，那么提供了一个长期的一个远程指导服务。比如说回去之后遇到不会修的，或者是不懂的没有思路的，那么都可以远程跟大家进行指导尽量做到让咱们来学习的每一个师傅回家之后都能利用咱们所学的技术进行养家糊口。谢谢大家。